禅，五言律诗，唐，李商隐。本以高难保，徒劳恨费生。五更疏欲断，一树碧无情。薄患耿犹犯，故园无以平。凡君最相景，我亦举家清。古人眼中，禅身居高处，餐风饮露，是品格高洁的象征，故而被一咏再咏。禅其高之，正如诗人清高无尘，禅难以饱腹，诗人亦生活清贫。禅终日悲鸣，又有谁来理会？三四句最妙，禅一夜哀鸣，天亮时声音快要断绝，可是树叶依旧碧绿，显得那样冷酷无情。诗人似乎蛮不讲理，禅的哀鸣跟树叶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诗人真正要抱怨的，其实是世情冷漠，无人相知。诗人咏禅，也是在警醒自己，更是与普天下所有道路坎坷却保持本心之人共勉。